等一下，连叔叔，连叔叔跟那个陈情书，我们一并，我们一并交给柯市长。所以各位警察先生，各位媒体，你们会放心，由陈立威议员带队的都是很理性来表达。我们清楚，很清楚，就是保留公园，公宅减半。现在林作明局长也来了，大家给他鼓掌一下吧，谢谢大家。也希望局长，我们为什么最善良？我们陪伴的养老院，孤苦无依的养老院40多年了，我们也陪伴的福德平台，低收入户、农民、长障者，我本身就是长障者，我们对公宅，我们是支持公住这个居住正义。可是居住正义不能牺牲掉当地的生活品质，因为牺牲掉当地的生活品质，整个信义区、文山区的公宅就占据了台北市的一半，就代表市政府根本不是均衡发展，他是看哪边有空地哪边塞，你们说对不对啊？对。那我们到现在还是抱着希望，希望林作明局长跟柯市长，你们可以，你们口口声声说要听地方的声音，加强沟通。可是跟各位报告，当初广慈的开发是 S 型的，7月份都市计划变更以后，连夜赶工变成区块。我们也肯定林作明局长建筑的专业，可是都市计划委员问他，你这 S 型变区块，老百姓知不知道？他说连夜赶工，熬夜很辛苦，就代表跟居民没有沟通，他就这样闯关，黑箱啊！这就是黑箱作业。可是我们希望还是理性的表达，希望他们真正的不要做口说一套，那做的又是另外一套。他们想加强居民沟通，事实上这一年半来只是在走程序，是在走程序，希望他们真正的落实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喊一下，保留公园，保留公园，公宅减半，公宅减半。跟各位插播一下，今天晚上公共电视13台，我在替大家发声音，好不好？医疗袖子在中间，还要一整戴眼镜，医疗袖子在收在中间喽。来，柯市长加油！加油！去，来，拥抱一下。来，前面蹲下来，前面蹲下。拥抱一下，对不对？那个，我们理性拥抱一下，市长保留公园。好不好？好，你再要做一点，好不好？是是。好的，好的。对对对。好的，好的。
跟我们的弱势者，那些中低收入户的那些，在一起四十几年了，还有长账的，还有。也就是我们中坡其实最严重、最受严、最影响最大的，所以说我们户都要站出来。对。我们跟最弱势的在一起，所以我们不是没有爱心。现在林宗明污蔑我们。我们要向他做严重的抗议。抗议！我们也请市政府支持。我们一下子要增加2800户，各位，台北是一个里，是1500户到2500户，2800户等于是两个里，一下子这边会选两个里长啊，多可怕！所以我们觉得这样的一个规划是不适当的。是会给我们地方带来灾害，所以我们反对大地，好不好？好。多久？大掉。强总，我们支持大家，大家一起努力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谢谢，谢谢各位议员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我们这么理性的东坡里，因为大道路，你要知道，保持开放的话，大道路、中坡南路、不走街，这个会。快为了我们的中坡里的公正，请大家出提出来，公正的，对大众来讲，我们中坡里相当的不公平待遇，因为把医疗设施还有复健长照，还有复那个病床，还有八十个病床都设在我们中坡里，我是要求。我已经讲过3次4次给市长，但是市长还没有把我们放在眼里，因为我曾经那时候我已经温柔很柔性的跟他讲，没有带出理应都很温柔，都没有把这个事情闹出来。今天迫不得已，所以把这个事情还有在理应都会站出来，为了这个中国旅游事情，好，谢谢你，好，所以说他应该设置的话，应该设在中间，让三个里共同来分享。你说对不对呀？好，谢谢各位提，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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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。好，中二关号8300，要再不投的话，2500，要大家可能1500，再投号，就不同意。可以到楼上吹冷气吗？来，我们就要喊一下口号，因为要上去旁边洗的话，赶快哈，来。这样医疗大楼设在中间才有公平。对。